谁能通关西部十八？第一个出场的是白凯小豌豆。被小鸡击杀失败告终，然后是三重豌豆。居然也失败死在了淘金手里，豌豆荚满配人多力量大，应该能赢吧。漂亮，他成功了，机枪豌豆应该问题不大。果然他成功了，抱歉，这里漏了一个原始豌豆，但是我宣布他通关成功。感谢陪伴，我们下集再见。